我们将奔向各自的那片碧海蓝天，而这是远行前最后告别。谢谢你曾陪我走过那岁月，我只有太多人，太多事，谁想一起，谁轻一回。多年后，当你正漫步过长街，在人海中擦肩，熟悉的一张脸，会释然吗？当初会后悔，泪湿多少波澜，不早在岁月中你一眼吗？也许未来会有那一天，当你闭上双眼，恍然又回到了那个画面。那时还不知觉，还不懂怀念，以为路的尽头就是永远。真重翻了照片的一幕幕画面，在脑海中重现，会微笑吗？当初微笑出口的多少诺言，不早在岁月中一一兑现。这湖雪成露，朋友别停步，我在这半途给你们祝福。然后给他们最高佛系，但是这个奖杯也是送给大家的，把你拿上 Berlin 奖，因为本次西藏你们是全中国最棒的球迷，我们现在刚刚在南方，现在才刚刚开始，我当然欢迎咱这里每个人都回来的时候，我真的是一起走，但是我们下个赛季还会继续再见的，谢谢。